有香港媒体跟拍后爆料胡杏儿因去年分手情伤很深，转性取向与女性友人酒吧约会摸胸亲吻。四月五日胡杏儿看到报道后随即发在微博中澄清，称是难得的中学同学聚会。胡杏儿在微博中解释，被拍到的画面是前不久与中学同学的聚会，没想到媒体的报道却如此戏剧性，而四唇交叠很明显是 goodbye kiss， 摸乳则是这位老同学刚刚做过乳房检查，两人在一起讨论所有女人都应该知道的事情。至于改变性取向的传闻，胡杏儿更是打趣地表示，其实自己也有和男生出去吃饭，只是没有被拍到而已。此外，胡杏儿还礼貌地感谢大家关心，并透露最近在专心拍摄新剧，没时间分心。优酷娱乐播报，整理报道。